老公太帅了吧，我当然嫁给他。你什么东西啊，像什么像？你的水杯我吐了口水进去、反正你往我杯子里吐口水了，咱俩也算下阶级过稳了，要不直接来一下。我骗你的，我没往你杯子里吐口水。我知道你没往我水杯里吐口水，我早就原谅你了。真的对不起，我不能接受你对我的。昨天的事儿你要敢乱说，小心我不客气。我还没打你呢，你哭啥？唯一一张妈妈的照片不见了。你从哪找到的？保密。可是我也很想有个人陪，才不愿把你得罪。于是那么厉害吧，以后我就是你老大，我罩着你。不要，行，我